这个是 our state 调地中场队，你要换哦，你那个好三，这个就是对数字的，你会哦，错了，那就是三三有什么？那这那哪？嗯。那个英文怎么讲 ？Three。哇，那你可以帮我们示范英文吗？好，第二个是什么？三的英文就是 three。那还有呢？然后这个是？这是什么？我到时候再公布答案。你再公布答案，好。再试试看。五。答对了。哇，那是什么？哇塞，你会哟、哦！看一下，这么强，又答对了。在教 Ray 呢，我最后一个在说 Ray 呢，如果我按最后一个的话，它就会一直变来变去，就是没办法。了解。那这个是三，它英文就是 three。哇。然后还有呢？然后这个是五，就是它英文是 five。那这个是七，它英文是 seven。这个选择与答案这个是九。它英文就是 nine， 然后它这个是八，它英文就是 eight， 它这里请选择与答案相对应的按钮。那它中文会是六，那它这里是四，它英文是 four， 然后它这里是二，它英文是 two。哇，你太厉害了啦！然后我告诉你哦，嗯。它这个的颜色会是这个，那哪一个跟着它就是这个。你全对哦，恭喜你完成挑战。然后呢，这是二，这是三，这是四，这是五，这是六，这是七，这是八，这是九。那九会是最多的。会不会？我突然发现你很适合当老师哎、欸！我快被你笑死了。好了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